手不能动。大家好，知道大家唱的是信女团的《庆明月》，是一个非常欢快的舞蹈。我在原版的基础上也是会有一些的改动，因为是综合的 CD 可单人跳，所以你要去完善的动作才能使它更加丰富。好，我们开始。第一个动作，首先打 pose， 右脚在前，右手背后，我看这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，然后手玩一个花，3、4，第二次的时候转身，先抬脚，转到背面，到背面的时候手把扇子打开，到侧面，然后晃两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转过来，背面看一下正面背面的动作。打转过去之后，好，扇子打开，拉到旁边，晃两下。其实这个地方的动作都可以随意的发挥，因为前面 solo 嘛，所以都可以自己这样来做。前奏连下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大5、6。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在后面动作，这个舞蹈最重要的就是转扇子。那么手是画一个八字，1、2、3、4，就在你空中画出这样一个八字形。那么主要是靠你手腕的带动，手把扇子这样拿起来之后是1、2、3、4这样，1、2、3、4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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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可以像这样，像风火轮一样转起来。然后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左手翘起来保持不动，然后先进的右脚，1、2、3，合起来就是1、2、3，换脚，5、6、7，再换一次，3、2、3。那么原版这个动作是做完2次这个之后，第二个动作是1、2、3、4。那现在把两种都向大家介绍一下，第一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原版的那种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往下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反方向，然后再做一模一样的一次，继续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穿过
下面一个动作，扇子收住，3抬脚 ，and 2右脚，4打开扇，5、6、7、8，不经意的一撇看过来，然后画一个大圈，当 and 撩一下头发，然后耸肩，1、2、3、4、7、8，画一个大圈，几2、3、4，这儿收扇，5、6、7、8。蝴蝶翩翩，然后往前，1、2，上你的左脚，3、4，往前走，继续扇子和前面很像，拿过来看一下，1、2、3，开扇，5飞2下，6，然后上脚，7、8打1、2、3、4，跑到这儿来之后，很快的收扇，整个人拉到右边，打手上去，1，开扇，5、6，这个地方其实动作都是可以这样随意做的，那就是先下手1，开扇，2下来，3随便一个什么动作收过来，搭4，然后下。昼夜像花草长洲变成蝴蝶，夹轻云穿过繁枝茂叶，纵然是群山层层叠叠，也无心再次留恋停歇。下面动作，收完扇子之后，下端开扇，划2下，1、2、3，然后明月，3、4，再开扇。这个地方前面一下，搭一下手开正面。如果你的扇子是有分色的话，其实也无所谓，就先开扇，然后晃2下，地扇，升上去，再下来，开扇，再晃2下，搭，再开扇，再来一次，1，晃2下，3、4，升上去，5，开，然后再往上2下，3、起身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地方，然后马上把手抬起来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也无心再次留恋停歇，将四季明月，细看你能察觉，将你写作诗卷，送千里无邪。
收扇子，拉，然后再收一次，上，伸上去。左手是1、2、3、4，然后动它5、6、7，跟着右手一起转2次，一起上去，带，右手下来，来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双脚，5、6、7、8，合起来，先支扇，1，左手带着左肩，右肩，好，2，换，3、4，转扇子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在你胯的时候，手先转一圈，3，关扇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下面动作首先从面前，手拿着扇子，从面前过，3、4、5，上去，两手手腕相对，7、8，左手可以从你的头上面扶下去，右手打开，然后往前1次，2次，一种飞翔的感觉。好，看脚，1、2、3、4，往后退，5、6、7、对，7、8，对，往后退，然后下面一个步子，重心迅速推到后脚，右脚滑一圈，收回来，左脚再滑一圈，收回来，连起来效果就是1、2，那么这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现在开始滑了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从前有些，你就是梦境白了心愿，才会有悲欢离合，阴晴圆缺。你就是风人红了枫叶，才会让我的思念满山遍野。你就是泪尽白了初雪，才会如离人来去飘洒摇曳。你就是凝然红了岁月，改变我黑白无边的世界。你就是梦境白了心愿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开始进入慢的了，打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开始。然后这个地方你可以加一个那种，比方说转扇子，但这个稍微有点难度。转扇子呢，就是打开之后到这儿，你的右手首先把你的食指插到第一个扇子的这个缝隙中去。然后其他手指头扒住扇沿，呼，往一下它就，对，就这样，再看一次，呼的一下，呼的一下，它就转起来了。也就是说，你先找好位置，然后用这个手指头使劲，让它有一个力量可以转起来。然后就是这样转一圈，漫山遍野的时候再转2圈，然后速度慢慢下来之后，就可以把它抓住，去跳我们的这个地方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看背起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到这儿了。2的时候出脚，2、2、3、4、8、5、6、7、8，慢下来抓住。这个地方你可以，如果是不想转扇子的话，可以这样，比如说你下来之后，1、2、3、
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效果是一样的。那我们现在来把不转扇子的来分解一下，也就是你先下来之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动作本来是要转扇子，那你现在不转，脚不动，脚不变，打1、2、3、4，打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继续接我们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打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